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京郊媳妇小丽。这不前段时间嘛，老感觉这个咽痒，就是止不住的那种咳嗽，一直在服用中药嘛，现在还是没有完全的治愈。想着咳了那么长时间了，不会说别的肺部啊，或者是哪儿的，是不是有没有什么咳出什么毛病来？我想做个检查去。然后我上医院一问，我想做个肺功能检查嘛，然后医院说得要这个当天的核酸证明。后来我给我们大队打电话，管这事儿的，说你在哪村住呢？然后你就上那村找那个就是管疫情的这个，然后跟他说一声，然后就说咳嗽，然后想做个核酸检测，那个管疫情的开个证明。行了，刚才已经那个登记完了，给开完证明了。今天北京的风挺大的，现在去我们这边的卫生院排队等待做核酸。哇塞，哎呀呀，大风！行了，到小医院了，前面这不是那些人应该都是做核酸的，我也马上过去。大风真冷啊！做完核酸了，然后就等着出结果。结果出来以后，再上那个医院做一个肺功能检查。找大夫开了这个肺功能检查单，现在肺也交完了，去检查。检查完了，让大夫看完结果了，说没大事儿，说这个小气道稍微有点堵，就这6.91这个值，给开了点药。现在取药去。